有请今晚音乐法会司仪米雪小姐安德尊先生。多谢各位。大家好。哎，对啊，对啦、啊，米基，头先我哋出嚟啊，冇咩声音噶，唔知点解咧？是的，现在有了。对啊，咁难得喺呢度见到大家，大家可唔可以俾掌声听下先？多谢米基，我能够同米基同台咧，真系好少。今日喺一个咁吉祥嘅日子里边，同你企喺度，我觉得即系好感恩咯，米基。我都系啊，我好开心啊。系啊，开心。我首先要介绍下头先大家欣赏过瑞斯献舞型吉祥表演嘅圣诗队，系由佛教河南金中学生组成嘅。佢哋先后喺学界比赛夺得冠军，并且喺香港国际诗艺邀请赛得到冠军，勇夺世界诗王美誉，真系唔简单啊！我仲听讲狮子喺佛教里边有好特别嘅象征意义，你知唔知噶？嗱，呢样我又唔知喎，米记，因为咧，今日喺呢个场合里边，我见到狮子咧，我觉得好特别。不如咁啊，我哋请香港观中志方丈宏明法师为我哋分享下点解，好唔好啊？大家俾掌声。我们有请宏明法师。请宏明法师，我想请教一下，狮子在佛教来说有什么的特别的意义了？大家佛诞吉祥。刚才我们欣赏了我们香港佛教联合会，佛教河南经中学，国际龙狮队的各位同学们表演的这个行狮这个舞蹈。河南经中学的行狮队啊，不仅享誉香港，享誉全国，更是享誉国际性的。他在国际性比赛上多次都是得到金奖。他们今天表演的只是一个片段，他们还有很多的，有很多的这个绝招，我还没拿出来，我们用掌声感谢他们，好吧？关于这个狮子啊，舞狮狮子，跟这个佛教其实是很有关系的。按照中国的古典文献记载，在汉朝以前，中国没有记载狮子这种动物。就是汉武帝那个时候通西域啊，西域各国的使者到中国来，那么中国要接待他们，要表演舞蹈，表演舞蹈的人呢，要戴上很多的面具，有些各种各样的动物，譬如说老虎，他就会披着老虎皮来表演这个老虎的这个舞蹈。这些西域来的使者就奇怪了，找来找去就没看到狮子的这个舞蹈。那汉武帝跟他讲了，他说中国没有狮子。一直到后来汉代的汉章帝张和元年，公元87年，当时的安息国，也就是现在的伊朗那一带的国家，就赠送了一个狮子给中国。那个时候中国才有狮子，以前中国都是以老虎为大的，是吧？中国有东北虎，有华南虎，很少讲到狮子，包括现在也是。但是呢，我们现在知道这个亚洲狮啊，在亚洲地区也只有印度有，到目前为止也只有印度有，并且数量在350头左右，不会超出。所以说我们佛经里面记载有狮子，这个是有依据的，因为佛教的发源地释迦牟尼佛就在古印度，当时，当然现在的印度不是那个以前的古印度，以前的古印度武印度更加范围更加广，所以佛教里面就是关于这个狮子，因为狮子是兽中之王，老虎都怕狮子，狮子一吼百兽皆服，以此来比喻释迦牟尼佛，佛陀就是人中狮子，佛陀说法就是狮子吼，佛陀坐的地方叫狮子座。现在我们法师，要么我们形容法师或者祝福法师身座说法，都是叫登法王座、登狮子座、坐狮子吼。
就是这样子一个来历。所以这个佛教这个舞蹈啊，跟佛教传入到中国就是有关系的。传入中国有狮子这个概念出现了，所以中国有这个狮子的舞蹈。我们今天看到的是广东的，啊，这个叫做的有传承的叫南狮，就南边的中国南边的，它是从唐代的宫廷的狮舞里面演化而来的，啊，就五代十国的时候，中原的人南迁逃难到岭南地区来，所以广东的狮子最狮子的舞蹈醒狮这一种艺术形式，啊，明朝才出现，它的发源地就是广东的南海。我们今天看到的都是这一路的这一个传承，所以我们欣赏一个狮舞的时候，我们就想到原来这个狮子跟佛教是很有渊源关系的。如果佛教没有传入到中国，我们今天都看不到狮子的舞蹈这个表演。所以说你看中国的传统文化内涵很深厚，源远流长，是吧？所以今天这个五个狮子你看在佛前表演，其实上实际上啊，就是我们在感恩佛陀，是吧？给人类世界带来了光明。狮子就是大雄大力的象征的，啊，我们佛教的寺庙经常有对联，啊，叫狮吼象鸣登法座，龙吟虎啸出天台。这些动物啊，表示狮子就是大雄，大象就是大力，所以我们形容释迦牟尼佛叫大雄大力大慈悲，大喜大舍济寒食，都是赞叹佛法、赞叹佛陀、赞叹佛教的这么样一个啊一层的这个关系在里面。所以啊，希望今天的这个表演啊，给大家啊今天的晚会起了一个好的头啊，也希望大家度过一个很愉快的一个晚上。那我祝福大家，就是今天刚才五个狮子这个五句话，首先佛光普照，风调雨顺，世界和平，身体健康，吉祥如意，祝福大家。谢谢弘明法师。怪不得今晚的音乐法会要以垂丝献舞迎吉祥拉开这个序幕啦。多谢弘明法师的开示。弘明法师讲，我才知道原来我们的诗和佛祖有五大关联。是啊。同埋南诗北诗都有咁多嘅渊源，我哋大家又学习到喎。系啊。咁啊，接住落嚟，我哋会请到由香港舞蹈总会嘅会属成员尹晴舞方为我哋献上一个敦煌舞蹈《金黄彩素》。香港舞蹈总会成立差不多有40年，是本港第一个非牟利多元的舞蹈社团，一直推动香港舞蹈发展。他们的团体成员韵情舞坊成立于2003年，藉着举办中国舞等级考试课程，令到学员对音乐感应舞蹈的风格和动作的协调得以完全是完善地发展的。我们描述一下稍后大家所见的舞蹈呢，就是在敦煌石窟里面的洞壁上面雕造了个栩栩如生金辉夺目跃动奔天的飞天仙女，她们仿佛在脉搏和呼吸里面衣带飘举轻盈多姿，令人叹为观止。各位信众，大家一齐用心欣赏韵情舞坊敦煌舞蹈《金黄彩素》。
敦煌石窟是中国规模最大、内容最丰富的佛教壁画，由历代供养人出资，以绘画的方式将佛教的义理、文化以及艺术栩栩如生这样表达出来。刚才刚刚看到香港舞蹈总会的朋友以舞蹈将壁画展现在我们眼前，实在令人叹为观止，回味无穷。我们给掌声多谢他们精彩的演出。佛教的法义除了可以用绘画来表达之外，也可以用乐器的声音来传达寓意，或者是营造的环境，是不是？好像其中钟就是一种最常用的法器了。究竟钟在佛教里面有什么特别的功能和意义？我们今天请到罗汉子住持演慈法师为我们分享一下。有请演慈法师。钟在佛教里面呢 是一项很重要的法器。一说到钟，当然离不开钟声啦。所谓钟声在佛教里面是有一个警示的作用，能够是亦都可以称为智慧钟。它有集中有报时的一个作用。很多时在佛教的寺院里面听到钟声，他就知道应该要做什么。在佛教寺院里面所谓有神钟暮鼓，我们就着神钟暮鼓来跟大家介绍。神钟固然是朝早，在寺院里面一开始就是由钟声打破了个黑暗，开始天光。所以钟声敲响的时候呢，就是一日的开始，由神钟的108下的神钟敲响，就是一日的序幕了。所以所有的出家人听到的钟声，内心是有着安详，是有着稳定清静的一个感觉。于是大家排班肃静威仪，准备进入佛典里面做早课，就是打开了一日的工作，一日的生活的开始了。所以钟给人家有一个醒神清凉，听到钟声代表了什么呢？稳定祥和，放下烦恼。晚上呢，一日终结的时候，在寺院里面亦都最后一个项目亦都是敲响的钟。敲响钟呢，就是表示一日的工作终结了。那这一日工作终结之后，我们亦都在寺院里面叫做止大静，就是说一日终结。咁嗰刻，咁啊，所有嘅活動咧可以講暫停。但係出家人嚟講，佢仍舊可以繼續靜坐念佛。所以鐘聲一響嘅時候，你可以念佛，可以發願，讓自己嘅煩惱放低。但係有一樣唔可以瞓覺。所以喺晚上聽到鐘聲嘅時候咧，大家知道就寝的时间就到了。所以在一日之中，他亦都发一个愿。什么愿呢？祝愿所有的众生能够脱离苦海，幸福快乐。所以朝早的时候钟声响起，唱的是什么呢？这个叩钟偈。早上是念楞严咒的赞偈，就告诉自己知楞严咒的赞偈是佛所讲的。今日所以楞严咒的赞偈呢，就是赞叹佛的功德，同时讲出出家人修行应有的心愿，如何利益众生，如何清净烦恼，希望能够成佛度众生。讲出出家人应有的心态，应有的宏愿，
唔好忘記自己做出家人嘅應有嘅本分。晚上嘅時候亦都祝願，雖然就寢，但係都要祝願咧，願一切眾生脱離苦海。所以喺有一首所謂聞鐘聲嘅偈咧，聽到鐘聲，大家都要發一個願：聞鐘聲煩惱輕，離地獄出火坑，願成佛度眾生。所以鐘聲一起嘅時候，出家人就應該具備呢啲願。咁我分享就喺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一齊欣賞一陣間我哋法師為我哋唱誦嘅叩鐘偈。多謝各位，多謝燕慈法師。頭先大家體驗到我哋漢傳法師為大家唱誦嘅叩鐘偈，大王啊！你有冇留意啱啱大銀幕嘅片段啊？啊！我哋首先咧要多謝阿演慈法師先，多謝演慈法師咧為我哋分享叩鐘嘅特殊意義先。咁因為咧拍個掌係咪啊？拍個掌先。因為以下落嚟咧，我哋廣東省佛教協會嘅一眾大德法師咧，就頭先阿演慈法師都講啊，為我哋梵唱叩鐘偈，希望在座所有嘅朋友能夠聞鐘聲，煩惱輕，智慧長，菩提增。我哋俾掌声恭迎咁多位。闻钟声，烦恼轻，智慧长，菩提增。离地狱，出火坑，愿成佛，度众生。妙湛宗师不动尊，受楞严王师稀有。我
多謝漢傳法師為大家唱頌的《扣鐘偈》，哇！頭先配合佢啲音聲同埋畫面咧，真係令人好攝心噶。嗱，阿米記，我哋今日嚟到咧，即係感受一種祥和嘅氣氛啊！我相信咁多位在座，大家都一樣感受到。希望大家將呢份祥和同埋一份吉祥嘅心意咧，大家都感恩好多身邊所有嘅嘢啦，同埋希望大家開開心心。好似演慈法師話，希望大家幸福同埋快樂。是的，究竟这两个偈有什么意义呢？我们恭请香港佛教联合会执行副会长西方子方丈宽运大和尚。佛诞吉祥。大家想不想吉祥啊？是啦，佛诞吉祥从昨天已经怎样啊？钟声已经敲起了，今天同大家来唱《吉祥偈》啊！昨天王明法师已经讲咗啦，我哋点解唔叫做快乐，叫吉祥？
因为吉祥，所有的众生都想快乐，不一定吉祥，所以我们今天要所有的人都吉祥。这个吉祥偈是释迦牟尼佛的身咒，他讲了种种的魔观以后，大家都知道波旬啊是魔王，是魔子魔孙，怎样啊骚扰他，但释迦佛有定力，所以他用这个偈语令到自己吉祥，众生一样可以得到吉祥。当然这个魔是身魔，我们昨天佛诞已经洗了的身魔，但我们今天听法师来唱，身魔还少一点。如果听到这个偈语啊，当然听完听，从今天要做起，忍辱波罗蜜要做多一点。为什么啊？要布施多一点，将烦恼都可以布施出去的。我一路都讲，其实没有布施的自己，没有布施的中间物，没有布施的对象，其实已经三轮体空了。我们自己的身为什么？因为没有嘛，放下了嘛，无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什么都没有了，无所住了，你的身会怎样啊？很安稳啊，安稳就是大家今天要坐定定在这里听，好不好听啊？给点掌声啊！下一个咒是释迦牟的身咒，就是我们打完胜仗回来了，好喜悦啊！好似今天我哋有呢度嘅表演機會，都係1999年有佛誕假期，國光長老、永興長老、智慧長老，百幾萬個佛教徒一齊爭取呀！所以我哋有公眾假期，今天要嚟表演。所以我们应该怎样啊？唱这个身咒，大家喜悦开心，到最后涅槃清净，了生脱死，这种的喜悦是最快乐最快乐的，我们所有人都快乐。阿弥陀佛。在这里多谢宽云大和尚跟大家解释一下佛性吉祥偈呢，是赞颂佛祖释迦牟尼佛的一首偈语，经文是讲述佛陀降服了种种的邪魔，令到大众获得胜利的吉祥。不过经文中的牟尼世尊和种种邪魔其实都是一种借喻的描述方法，牟尼世尊他比喻佛法。好了，以下下来我们用心体验南传佛教，我们的法师为我们诵念，他们分别是来自大埔大和寺、元朗佛法寺、香港国际法新寺、元朗大堂寺的法师为我们诵经祝福。他们会诵念佛性吉祥偈和胜利护卫偈，我们给掌声。
那摩达萨巴嘎瓦多Yeah.
謝曬咁多位法師，大家俾掌聲佢哋。咪幾個，我覺得大家好似坐喺度就咁唱頌咧，但係其實咧咁多位嘅法師咧，佢哋用佢哋沉穩又帶住慈悲嘅音聲咧，令到成個人咧全身都感受到嗱，傳統嘅佛教音樂咧稱為梵拜，近代佛教領袖太虛大師同埋雲一大師咧共同譜寫咗詞曲《寬宏莊嚴》嘅三寶歌啊，我諗大家都唱過啦嚇，呼籲大家咧就係、是。以音樂弘揚佛法，令到佛教大放異彩啊！係啊，唔知道佛教響應太虛大師同埋弘一大師呼籲嘅大德法師多唔多呢？其實以音樂弘法嘅情況，而家其實係好普遍嘅啫喎。我哋不如請淨達法師同我哋講解啊，好嘛？有請淨達法師。各位師爺你好，各位大德，各位善知識，你哋好。剛才咧，我哋就睇到有傳統嘅，亦都有現代嘅舞蹈。咁啊，我哋漢藏嘅頭先嘅鐘聲咧，仲有呢、這個同咗南傳佛教嗰個念誦咧，都係屬於係比較傳統嘅，而都係我哋出家人咧一種嘅。比較嚴肅啲一種嘅音聲表達，對佛陀嘅禮讚又好，尊重又好，都係比較係嚴肅少少。剛才咧，我哋見到咧嗰啲舞蹈咧，就好似咧頭先講敦煌同埋莫忽嗰啲壁畫，嗰啲天女用音樂啊舞蹈去表達對佛陀嘅尊重讚歎。咁咧。當然近代咧嘅大德有太虛大師啦、弘一大師啦，佢就呼籲咧大眾咧係以音樂咧弘揚佛法嘅。咁樣當然啦，現代咧好多大德法師咧亦都有響應。咁我而家咧想講三樣嘢，三件事，就係我對現代嘅音樂一啲改變嘅睇法。我咧成日以為出家人啊眼觀鼻鼻觀身，冇周圍望啊，冇口噏噏。但係咧，原來我發覺咧，出家人嘅生活當然係要咁樣樣，但係在家人佢哋有在家人嗰個生活，唔係好似我哋覺得咁嚴肅嘅。所以因此咧，有一次幾十年前，我初出嚟講經就響靜機。咁啊，講完經咗之後就休息飲茶啊、食餅乾啊等等。咁啊，有幾位嘅五六位嘅女居士就走埋一堆，就唱乜嘢咧？唱粵曲。我當堂咧眼都大咗，因為幾十年前音樂唔係咁流行噶嘛。咁咧我就好不以為然啦，我就行埋去講：你唱啲粵曲情情塔塔做乜嘢啊？哎呀，法師，我哋咪唱情情塔塔噶，你睇下我哋個歌詞，我望下啲歌詞，又寫得幾好喎。咁啊，我咧就好啦，咁你哋唱，我就去飲茶啦。咁佢哋繼續啊，好落力咁去唱，聽經咧就黑眼瞓，但係唱歌非常之精神。第二個咧嘅 case 咧就響翻紅館啦。嗰陣時咧，眾嗰啲藝員咧唱呢個《心經》，咁啊唱《心經》嘅時候咧，有好多啲居士企曬起上嚟，哇！一齊和唱。我其中見到一個男士唱個《心經》時候咧，跟住啲眾藝人一齊唱嘅時候咧，擘大個喉嚨，冇手冇腳，當我哋冇到嘅。咁我望住佢眼金金，講得嘅。我的心很動容，雖然我覺得怪怪地，但是我覺得原來音樂的確可以感染人哋 去表達對佛陀的尊重和讚歎。第三件事就是在慈航小學，去年呢我就去小學跟小朋友講故事。你知不知道有時候我覺得呢，我一個老人家去到小學同啲細蚊仔講故事，我已經覺得好委屈噶啦。點解委屈咧？我要扮細蚊仔啊！
咁啊，如是者咧點樣樣咧？講完咗，咁你叫佢哋啲細蚊仔唱咩？吉祥就係嘅歌咩？啊，古家輝作個曲啊嚇。佛誕吉祥啊！咁樣佢哋，我咧就好唔慣啲 rock 啊，你知唔知 ？rock 佛誕吉祥，佛誕吉祥，唉，我就聽咗就好鬼鬼地，但係咧。嗰啲小學生非常雀躍，非常啲開心，跟住一齊唱，跟住一齊 rock， 我又跟住 rock。各位，我雖然講啊，我唔係好中意聽粵曲，我唔係咁中意即係講唱嗰啲流行曲，將嗰啲佛曲咧加入嗰啲音樂度嚟咁唱，我先覺得唔係好尊重，但係。失為一種咧接引民眾咧同埋咧接近啲民眾一種嘅非常好嘅方法。多謝。多謝。善男法師，多謝善男法師俾大家一個好好嘅開始啦！大家知道以後點樣唱佛歌啦嚇。原來咁得意嘅喎，咪記聽完之後，原來佢哋都有佢哋阿法師嘅感受。係啊。原來要推廣一個信息俾我哋社會大眾咧，原來都透過唔同嘅途徑啊。咁我好得意喎，嗬！原來淨達法師都 rock 下，我都想睇下佢點 rock 法啦。係啊，我一間想播一播隻歌一齊嚟 rock 下，好唔好啊？嗱，一件好開心嘅事啊，同大家分享咗。咁以下落嚟呢一位咧，就係嚟自台灣嘅明海法師。嗱，明海法師我哇未講你啊拍掌，因為明海法師我同佢同場好多次啊。佢就係嗰種啦，佢就係嗰種咧，就係揾音樂嚟玩嘅啫。佢係啦，係啦，就係啱啱淨達法師講嗰只啦。明海法師你好啊，又見到你啦，好開心今天見到你。今天音樂好 rock 的嗎 ？rock the rock 啊，對啊，你看，一間嘅音樂就係大家輕鬆下，大家俾掌聲歡迎明海法師。好，尊敬的各位师父，还有我们现场所有的长官，以及我们现场所有的贵宾，大家阿弥陀佛，佛诞吉祥。哎，我有听到有人喊阿弥陀佛，大家阿弥陀佛。啊，果然是因为今天呢，这个是我们大家一起聚在这里来庆祝佛诞。那么，包括刚才在台上为大家带领大家一起诵经的，以及为大家演出的这些师父们呢，也是抱着一个给大家祈福的一个吉祥的心。那么今天呢，我带来两首歌曲，第一首歌呢是赞佛的歌曲，但是我很希望说呢，透过我们的领唱，可以带着大家一起来唱，在两边的。投影机上面都能够看得到歌词，所以待会儿请大家跟我一起唱好不好？你们晚上没吃饭哦，不然怎么这么小声好不好 ？OK， 你们都答应我了，那么我就把这个时间呢，跟着大家一块来唱。这首歌曲叫做《佛陀》啊，是一首赞佛的歌。那么现在我就话不多说了，来，我们来唱这一首《佛陀》啊。不好意思，还有一点点问题啊，这个太紧张了，啊，不要紧张，我告诉我自己不要紧张，我也告诉他不要紧张。好，来，我们一起来唱这首《佛陀》啊。分外晴朗，那风和柔和清凉，学佛的人儿来歌唱，歌唱极乐西方，充满了向往。佛陀将我心点亮，回家的路在前方，
让我们荡起八德江，一起拥抱吉祥，沐浴着佛光。佛陀啊，我为你歌唱，佛陀啊，指引我方向，佛陀啊，我为你歌唱，谁期待心苍白人徘徊，风雨来躲不开，谁能把伞撑起来，谁救赎我于天地，谁让我看见奇迹。 Can I fly? I want to fly up high， 能否将心打开，领略佛陀的爱。 Believe me, you can fly, you can see in the sky， 佛擦干我眼泪，做勇敢的小孩。佛陀宁静的眸海，终明白不被爱所迫有爱，风雨来不躲开，勇敢把头扬起来，我想飞翔于天地，感受爱创造奇迹。 See me fly, I'm part toFly up high， 爱的翅膀展开，拥抱佛陀的爱。Believe me, I can fly， I'm singing in the sky， 佛牵起我的手，做快乐的小孩，不再重低头坠落到尘埃，光与爱温柔的到来，似承载我的风。 Let me fly, I'm proud to fly up high， 爱的翅膀展开，佛陀拥我入怀。 Believe me, I can fly, I'm singing in the sky， 佛轻轻抱我说，我真爱的小孩，我不再孤单，与佛同在。开不开心？还想不想要再唱？
祥，明年再来。谢谢大家，阿弥陀佛。嗱，啱啱咧，法師嘅沉厚嘅聲音咧，以現代嘅音樂抱以入世嘅佛理，方便接引更多嘅信眾，真係用心良苦。啱啱嘅演出真係令人回味無窮㗎。係咪回味無窮？記得嚇，明年再來。即係頭先好似阿淨達法師講咧，即係原來咧，而家好多時候咧，將個音樂咧用個現代音樂，好似佛誕吉祥咁，你見好多細路仔喺度唱。佢拍一條，今年拍一條片，希望大家如果手機收到嘅話咧，廣傳出去，俾多啲青年朋友啊、大人朋友啊，去感染一下佛誕嘅氣氛，好唔好啊？好，多謝你哋。好啦，法師咧負責咧就係向大眾傳授佛法，係大眾佛教信徒的導師，所以呢我們說歸依三寶，其中之一呢就是歸依僧寶，依從僧寶的指導修行佛法，這樣說米記，雖然是這樣，不過呢弘揚佛法不是只是僧人的責任，出家和在家的四眾都有弘法的責任的。好了，以下下來呢我介紹這位呢就是台灣著名導演歌手郭恆琪，他不單是一位佛教徒，還是100%履行佛教居士的責任，積極推廣佛教文化。自從2010年推出一系列的《旗袍行》專輯，以及2015年推出《華嚴海會偈頌》，將感念諸佛菩薩的祈願化為首首的詩歌，讓大眾可以從不同的途徑領受佛陀教化。一陣間，他將會為我們演出《四無量心》和《百度母心咒》兩首佛曲。我都經常聽到佛教徒說起四無量心，中聖法師他現在是現任中國佛教協會駐會副會長、中國佛學院常務副會長、四川成都文殊院方丈。我們有請，以下下來有請中聖法師為我們去講解一下什麼叫做四無量心，請。多謝中聖法師。大家佛誕吉祥，晚上快樂。中國過去有一句話叫說的不如唱的好聽，所以我拿的這支話筒是非常有壓力的，因為剛才明海法師已經唱過了，我再来说肯定就不如前面唱得好听了，就应了刚才净达法师的那个话。尽管肯定我说的不如他唱得好听，但是因为这个节目的安排需要，所以我还要讲两句不好听的话。我们都知道这个佛陀的教法呀，大致可以分为两部，一部是声闻乘的解脱道，一部是这个菩萨乘的这个菩提道。那么修学菩提道非常重要的一个内容呢，就是事无量心。那么如果我们用佛法的因果法则来讲的话，这个事无量心就等于是你种的这个因，那你能够成就大乘菩萨的果位，将来就是这个果。所以我们今天大家在这里庆祝佛诞，就是要学习和践行佛陀的教法，来发大乘的菩提心，将来成就菩萨道。所以各位，今天晚上是你们人生起点的最重要的转折点。因为如果你能够在今天这个现场一会儿听完这个演唱的这个白度母的心咒，能够配合这个事无量心的修学，你发起这一念的菩提心的话，我想将来多少年以后，如果再在这个红磡体育馆鱼浮的话，中间摆的估计就是你的像了。
那么这个四无量心呢，应该说是我们三大语系里头，特别汉传和藏南这个汉传和藏传里头都特别强调的。那么我们汉传佛教呢，一直讲慈悲喜舍四无量心。那么这四无量心呢，藏传当然也修学了，特别这个与度母的修法为代表的。实际上度母就是观音菩萨的化身了。那么观音菩萨应该说是与我们这个世界的众生非常有缘的，所以那么这个观音菩萨所代表的这个四无量心呢，也就代表了我们整个大乘菩萨道的一个基本精神。那么这个慈悲喜舍的四无量心呢，用我们佛法的典籍上的话讲的话，慈就是愿诸众生永具安乐及安乐因。那就是说这个菩萨的心地里头啊，他不仅是希望众生都能够具备快乐，并且这个快乐不是暂时的，因为他还具备那个升起快乐的这个因，因为他会成为一个升起快乐的源泉。那么这个悲呢，就远诸众生永历众苦及众苦因。因为我们要知道，可能有时候我们听一下佛法的开示，你短暂的能够摆脱内心的痛苦，但是明天回去以后那个痛苦还起来，为什么？那个根儿没有拔掉。所以四无量心的修学呢，我们就是要愿一切众生不但能够暂时的远离痛苦，还能够摆脱制造痛苦的根源，那么才能活得永久的快乐。那么这个喜呢，就是愿诸众生永具无苦之乐，我心喜悦。什么意思呢？就是希望说愿所有的众生呢，不仅能够看到他们摆脱这个痛苦，我内心里面有一份喜悦。它跟普通凡夫的心不一样，凡夫的心是看到别人有成就了心里有嫉妒，而真正菩萨的心呢，是看到众生有成就远离苦难，我内心里面升起一份喜悦，也就是我们讲的跟普贤恒愿里头的那个随喜功德是一致的。那么这个舍呢，是说愿诸众生永离贪嗔之心，住平等舍。就我们真正所有的这个痛苦的根源、烦恼的根源，那就是我们内在的这个贪嗔痴，这是我们内心最大的毒素，所以在造成我们生命的痛苦。那我们真正修学四无量心的菩萨道精神，就希望我们都能够，所有的众生都能够远离贪嗔痴，能够把这个毒素给排掉，那我们才能够永远的安住在菩提道上。因此呢，我们觉得这次这个复旦的机会能够有这样一个白度母的心咒的演唱，其实我们就希望大家能够学这个观音菩萨的化身度母的精神，能够修慈悲喜舍的四无量心，把它落实到我们日常的生活过工作当中。总之就是一句话，你每天想着利益一切众生，愿他们都快乐，你就是菩萨。那么因此呢，也借这个机会表达我向大家的一个祝福。因为每次我们都很羡慕到香港以后，复旦大家都可以休息，我们要在内地的话还得上班呢，所以我们也沾大家的光，可以到这个地方来度假休息，但实际上我们是沾了菩萨的光啊。所以呢，我这里有几句顺口溜贡献给各位。就在我们中国的文学里头有一个叫排句，汉排。那我这儿呢，刚才受大家的启发，我就有这么几个汉排的句子供养给各位啊。浮光耀湘江，因为香港这个叫湘江嘛，今天是复旦，所以浮光耀湘江。这是第一句啊，是这个五个字。那我们现场可能有万众吧，万众红龛起道场，皈依法中王。这是第一首。第二首，浮光耀湘江，
涤除尘垢，变清凉。我们渔夫啊，实际上要把我们自心浮的身上是没有尘垢的，是我们自己内心有尘垢，所以我们借渔夫的这个环节，要洗除我们内心的尘垢，就涤除尘垢，变清凉，福旦大吉祥。这是第二首。第三一首，福光耀湘江，事无量心驾慈航，菩提日日长。所以最后祝福大家昼吉祥，夜吉祥，昼夜六时恒吉祥，分吉祥，秒吉祥，分分秒秒都吉祥。多谢中圣法师，分吉祥啊，秒吉祥啊，分分秒秒都吉祥啊，希望大家今日都好吉祥。好啦，我哋多谢晒之外咧，我哋四无量心放诸四海咧，唔同民族、界别、年龄都啱用嘅。以下落嚟，我哋有请大家用心欣赏台湾著名导演兼音乐创作人郭恒奇先生为我哋献上《四无量心》同埋《百度母心咒》。愿一切有情俱乐寂乐意，愿一切有情离苦集苦意，愿一切有情俱悉即悉，愿一切有情远离缘尽爱憎，常住大平等生。
各位大德，今天晚上好，我是来自台湾的郭恒琪，非常开心，也非常喜悦，能够因缘具足来到香港，能够参加这个盛会。那么刚才法师也说了，唱的不如说的，所以我就不多说了。接下来要带来这首《摆渡母心咒》，希望大家会喜欢，也祝福大家。
祝大家平安，晚安。多謝郭行奇導演為我們唱出《四無良心》和《百度母心咒》。喂，米記，米記，《百度母》是觀世音菩薩的化身來的。當然知道啦，觀世音菩薩有32種應化身嘛。在跟住落嚟咧，香港舞蹈總會咧會為我哋表演一個舞蹈，叫祝福舞蹈裏邊嘅水月觀音咧，就係觀音菩薩嘅化身之一啦。祝福係以敦煌嘅樂舞形象嚟塑造舞蹈嘅形象，舞姿線條細緻柔和，造型清麗靈動，體現咗祥和安穩嘅情懷，祝福祖國繁榮昌盛。並祝願香港社會和諧，人民安居樂業。至於水月觀音是否都是觀音菩薩的化身，這個佛學知識我們就要請教一下洞宏法師了。法師慈悲，大家晚上好，佛誕吉祥。講到呢個水月觀音，啱啱主持人講係觀世音菩薩嘅化身之一。呢個觀世音菩薩喺坐喺呢個海邊，呢個水邊望住这个水里面的月亮。但大家都知道观世音他的修行法门是用耳根的，但是为什么这个水月观音用看的呢？他带出来给到我们是什么教育？菩薩大家都知道，其實他明白世間的無常、世間的緣起，但是他都繼續望住這個水中的月亮，撈不到、摸不著的。最重要的是什麼？教導我們，我們要識欣賞大自然的所有的一切。虽然我不会被世间的绑住，但我们要善用世间的所有的一切，令到我们的生命丰富，令到我们的生活提升。所以这个水月观音带出来给我们这个教育，尤其是现在的现代人，我相信大家都有手机，是不是？大家每一次望这个手机的时候，大家是不是一个水月观音啊？所以在这个佛诞吉祥的日子，法师教导大家记得每一次我哋攞一個手機出嚟嘅時候，同自己講：我要學呢個水月觀音，我善用呢個手機，我善用手機嘅資訊，但係我嘅心要學觀音咁樣自在清涼，唔好一睇到呢個 WhatsApp， 人哋講。洞宏法師，我看到你在地鐵站裡面吃這個素魚蛋，是不是被人家拍到？欸，我們就立刻，誰說的？是不是？但是現在我們在這個觀音，水月觀音的教導下，我們每一次要善用我們的身邊的所有的事物、人事物，要欣賞不同的世間的一切，好像這個水月觀音。所以希望每一次我們望這個手機的時候，大家心默念觀音菩薩的化身，
观世音菩萨圣号十声，令到自己有正念睇呢个资讯。好，呢度只系简单记住，每次攞手机十声嘅观世音菩萨，每个人都做水业观音，阿弥陀佛。感謝道雲法師俾我哋嘅開示，咁大家記得啦，每次攞個手機出嚟，十個觀世音菩薩你先好開機啊！即係利用呢、這、一個，同埋我再提啊，佢哋今年咧拍咗個即係青少年朋友啦個佛誕吉祥一條好好睇嘅一條片啊，希望大家咧攞咗之後咧廣傳出去俾大家一齊欣賞，好唔好？多謝多謝，以下落嚟我哋有請。香港舞蹈總會團體成員星如舞蹈團為我們獻上一個舞蹈，就叫祝福和美記。星如舞蹈團為青年舞蹈愛好者組成的非牟利舞蹈團體，經常獲邀參與政府各大舞型的活動，舞蹈出色的表現呢屢獲國際比賽攞獎的。大家一起欣賞星如舞蹈團祝福。
精彩啊！各位，確係精彩啊！我哋再次俾啲掌聲，多謝香港舞蹈總會星如舞蹈團為我哋帶嚟精彩嘅舞蹈。觀音菩薩喺我哋中國漢族嘅地方，即係漢地，的確係一個家家户户都知曉嘅菩薩，所謂家家觀世音。嗱，米基，你話到漢族嘅地方咧，我哋諗起咧就係漢傳佛教啦，佢同埋南傳佛教、藏傳佛教被稱為世界上現存三大嘅佛教傳統。咁南傳佛教嘅大德法師剛才已經喺台上面為我哋誦經祝福，一陣間咧，葛瑪巴千樂基金會領導香港同埋澳門嘅葛瑪葛舉全城各個道場嘅僧眾，將由達瓦上師咧係率領藏傳佛教法師大德為我哋演繹《緣起心要讚頌》喎，米記。咁而家咧，我哋就有請寶蓮禪寺嘅方丈、珠海學院佛教研究中心總監靜恩大和尚為我哋解釋一下乜嘢叫做《緣起心要》。有請靜恩大和尚。各位法师，各位善知识，福旦吉祥。今天晚上无论是说的唱的，其实还有跳的，我和大家一样真的很开心。当然了，如果说我们的开心能够持续长一点，质量高一点，这个就需要佛教的智慧。而智慧往往我们讲般若智慧，般若智慧往往呢就是讲般若性空，般若性空往往又说是缘起法，而缘起法其实这儿就是缘起性空，其实就是缘起法。我装了半天只是想带出就是缘起心要这样一个概念。所以佛教里面有84000法门，缘起法是整个佛法或者佛教哲学体系的一个基石，是最重要的一种佛法。很多人去理解佛法的时候怎么理解，我个人呢有一个想法，虽然这个灯光很强烈，我看不清你们在下面的人，但是有一点我知道，其实我们每一个人就像一个电脑，我们的这个电脑如果不安装软件，这个电脑仍然是不能运转的。我们学传统文化，学习佛教，其实我个人认为就是给我们的大脑或者我们的人安装软件，让它正常的运转。而佛教的84000法门，应该意义上来讲相当于杀毒软件。杀什么毒呢？就是我们这个大脑里面有的软件安装的不对，或者有贪嗔痴慢疑的病毒。其中呢最重要的就是这个缘起的思维或者这种软件。我们今天大家到这儿来，我认为这个软件很重要。打一个简单的比方，就是说缘起法对我们离苦得乐很重要。我记得有一个公案，就 A man asked the Buddha， 一个人问佛陀， I want happiness， 我需要幸福。佛陀就说了 easy two steps to achieve the goal， 他说非常简单了，两个步骤就搞定了。 step one to remove I， 他说第一个步骤去除我， that is ego， 也就是说自我执。 step two to remove want and see now what you are left with only happiness， 所以说你就看看现在你还撑什么，只撑了幸福。所以换句话说， I want happiness，
如果说我要信佛，如果想要做到并不难，第一个去除我，第二个去除 want， 也就是我要想要，也就是欲望。我之欲望，且佛教里面都是病毒。什么东西能够杀出这个病毒呢？缘起法，缘起心要。所以在佛教里面，缘起法，它呢就是说能够真正的帮助我们离苦得乐。离苦的过程本身就是得乐的一个过程。缘起法也能够帮助我们解决自己在整个社会中的关系。佛陀曾经也说一个小故事，他是说一滴水怎么才能不使它干枯。佛陀就说了，只有把一滴水放到大海，它就不会干枯。我们在座的如果不了解缘起的思维，我是我，你是你，我们是不一样的。你们在座的跟这个话筒是没有关系的，跟我们的主持人好像也没有关系。如果有了缘起的思维，你们跟地坛都有关系。因为呢，佛教里面常讲，持有故彼有，持身故彼身，持物故彼物，持密故彼密。就是世界上的任何一种事物都不可以孤零的独立的存在，都是相互依存、相互依赖、互为条件、互为因果、因因果果循环往是无穷无尽、生生不息。如果用缘起的思维，我们就知道怎么样摆正自己的位置，这个时候我们会能处身处地为别人着想。缘起的思维同样的可以呢帮助我们了解我是谁，知我的真相。所以在佛家里面也有一种因缘所生法，我说即是空，一名为中道，一名为假，这个一名这个假为假名，四名为中道，四名中道义。这个其实是讲的宇宙人生的一切的事物，因为是种种的条件组合的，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自我。这就是我们回到刚才就说的，如果了解我不是真的，然后慢慢就不会有我知，没有我知了，你为谁执着呀？这个时候自私呀、固执呀、各种各样的问题都会出现，人生啊慢慢开始就能够随缘自在。所以呢，我祝愿大家呢，在这儿呢，在我们的大脑里面安装起缘起思维的软件，有缘的时候一定要珍惜，无缘的时候一定要放下，随缘自在，自在随缘，获得快乐自在的人生。福旦吉祥。离苦得乐，善有善报。我呢度多谢正因大和尚嘅开示。以下落嚟，我恭请葛玛巴千乐基金会领导香港同埋澳门嘅葛玛葛举全城各个道场嘅僧众，为我哋演示缘起心要礼赞，请大家用心感受。
Yeah.
此生故彼生，原来每一件事情都有因有果，互相依存的，所以我们真的要多种善因，多做好事，这样才得到善果。今天我们这个音乐法会，我们都希望透过声像，还有透过那个意境，还有我们这么多位的法师跟大家讲佛理，也希望大家在日常生活的现实生活里面跟他融会贯通之后，令到自己可以洗涤的心灵生活得幸福，也都觉得快乐，希望大家幸福可以离苦得乐。好了，以下来我们会有一个舞蹈团的演出，我们有请就香港舞蹈总会的团体会员晓舞蹈为我们表演的金刚心。大乘佛法里面，金刚是形容坚固无比，能破一切法，无坚不摧，能断世间一切苦痛和烦恼。金刚心这一只舞是以敦煌壁画里面护法诸神和罗汉等形态特征为肢体参考，运用空灵写意的编排手法，营造出场面的氛围，再现金刚波野智慧的精神境界。我们表演的香港舞蹈总会晓舞蹈在2003年成立，它借着舞蹈教育启发儿童的思考，发扬中国舞蹈艺术的精髓，除了北京舞蹈学院等级考试的课程之外，更加会安排同学参与公开舞蹈演出和比赛，获取更多宝贵的舞台经验。今天他们已经是很漂亮的妆容去面向大家，接下来请大家细心欣赏舞蹈金刚心。
成嚿雲喺個台上邊嘅，啲師弟整到啲雲咧長雲幾遠啊！仲有個個面口都變曬樣係啦嘛！啲化妝好靚，好靚啊！你係咪俾掌聲？真係多謝佢哋啊！呢個一個好用心嘅演出，同埋好將嗰個意境咧，就係成日同大家講咧，就係嗰個氛圍啊，大家要感受一下，咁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演出，見到啊！係啊，時間又過得好快啦，而家到咗壓軸嘅演出項目。係啦，跟住咧，我非常榮幸邀請到廣東省佛教協會嘅法師大德們咧，為我哋演示五方佛禮讚。廣東省佛教協會1982年成立，先任會長明生大和尚。該會成立以來，積極發揚社會公益事業，捐款赈济，開辦中醫診所，為弱勢群體看病，又成立善緣社會服務中心，積極推動佛教界深入社區開展社會服務。這次借着香港回歸20周年，廣東省佛教協會大德法師親臨香港，為香港人送上祝福。我俾掌聲，非常感謝廣東省佛教協會嘅諸位大法師。以下落嚟，我哋請香港佛教聯合會執行副會長西方子方丈寬運大和尚為我哋開示乜嘢叫做五方佛。有請。我想講五方佛之前，我想問問大家，通常這個河流是直流，是顺着这个山势走。我们都知道这个河流，因为它没办法冲破障碍，它要顺流而下。因为水利万物而不争。但我们昨天才遇佛，今天就说要成佛以后的五方佛，是不是说顺流啊？快不快呀？2天的时间，从遇佛到成佛。我们看到南传佛教，有人说小乘大乘，其实小乘的圆满就是大乘的实现，没有大小之别。我们有人说这是藏传佛教，其实今天你看，从水路，从雪山之路，从丝绸之路，我们汇聚在香港，因为香港是一个福地。我们香港有天坛大佛，天坛大佛就是毗卢遮那佛，我们知道吧？大日如来就是毗卢遮那佛，也就是释迦牟尼佛。我们经常说，一个佛有三种身：法身、报身、应化身。法身是没生没灭的，报身是有生无灭的，化身是有生有灭的。这个五方佛，这是密乘里头非常重要的。我们有五种颜色，有五种智，当然这个智是十波罗蜜的最后的智，因为是佛。我们今天表演很多菩萨，菩萨所展现的，将来说是布施，是持戒，是忍辱，是禅定，是精进，是般若。接着还有方便、愿、力、智，其实这五方佛表现的就是这个智。今天我们一起来欣赏广东省佛教协会给我们来表演五方五佛。大家有没有放过焰口啊？
有，其实堰口很多的佛教徒都放过，那里所说的就是五方五佛。其实佛佛都是相同的，就是手印不一样，表的方法不一样。中央世界毗卢遮那佛，南方世界宝生佛，北方世界成就佛，东方世界阿陀佛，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我们就是想趁着佛诞假期，愿我们都能够成佛。阿弥陀佛。多謝寬雲大和尚，以下落嚟大家真係用心去睇一睇廣東省。我哋有請廣東省佛教協會嘅法師同我哋一齊去演繹呢一個五方佛禮讚，我哋俾掌聲。哦。
Thank you.
放光。
贴心，请大家再热烈掌声，多谢咁多位法师。请台上各位法师继续留步，再请其他的表演嘉宾上台，接受大家的掌声。五方法礼赞，带出大家对生活嘅美好诉求：众生平等，无忧无烦，所愿满足。希望今日嘅音乐法会能够带起各位对佛法嘅追求，透过今日嘅法益，回向世界和平、国泰民安，令到我哋嘅生命变得更加美好，生活变得更加愉快，身心变得更加和谐。我哋有请今晚所有嘅表演嘉宾同埋团体再一次到台前，接受各位观众嘅掌声。今晚梵音雅颂贺佛诞慈善晚会得以顺利圆满，要感谢各位演出嘅嘉宾同埋众位法师。同埋佛聯會各位董事聯同嘉賓一齊嚟台上結大合照，你哋要俾熱烈嘅掌聲，好唔好？明年再見，多謝明年再見，拜拜。